么了？怎么了？陈昭。哎，想他怎么了？他自称他是计程车上面被赶下来。啊，计程车已经离开。哦，离开了。对，他跟司机没有怎样，他只是说要在这里下车，然后要乘坐来这。我有物件，我看卖啦。钱啊，拢有钱啊，我看一个啊。我差物件来啊，我你笑，看我多考笑，莫搞。我袂甲你考。冰冷啦吼。啊，你